接下来出场的是道奇公羊，看看他的表现如何。从回放来看，道奇公羊的弹跳甚至比卫士还要夸张，好在最终顺利通过测试。第3轮为直线加速对比，究竟谁更胜一筹？话不多说，眼见为实。3、2、1。最终，道奇公羊反超取胜。最后一轮为爬坡测试，坡度达到了45度。首先出场的是路虎卫士，看看他能否挑战成功。很遗憾，路虎卫士挑战失败。接着出场的是道奇公羊，他能否挑战成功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He's gonna make it. No way! 道奇公羊竟然爬上了45度陡坡，这绝对够他炫耀一辈子的了。道奇公羊最终获得本场比赛的胜利。两台老头乐对比，最多只能算是一场游戏。与他们的原型车路虎卫士和道奇公羊